中印尼传统友谊历久弥坚，两国同为发展中大国、新兴市场国家和全球南方主要成员，双边关系具有重大战略意义和全球影响。双方在争取民族独立和国家建设事业中始终相互理解、相互支持。在新的历史起点上，中方愿同印度尼西亚新政府一道，继承友好合作优良传统，坚持两国关系正确方向，续写发展中大国联合自强、团结协作、互利共赢的新篇章，彰显中印尼命运共同体的地区和全球的影响力。